兄哦，天公伯若真正自卑吼，都应该可怜我自细汉拢无亲人，叫你来互我做某。太传，你若是真是对我好，你应该去安抚阮爸爸，莫互伊逐工为了我的代志，安尼忧头夹面，安尼只有增加我的痛苦尔。你安怎甲我拒绝拢无要紧，但是嘛无需要讲甲我甲恁老爸安尼杀做对啊。我看阮规气来带伫我。太传，真失礼啦。不过我相信哦，天公伯一定会予你一个足好的对象。啊！我要离开煮饭啊。拍啥？安尼袂用的啦。是啥物咧袂用啦？这代志我处理就好，你点点啦？卡啥？啊，你摕钱甲阮因老爸公家去起厝啦。啊，讲咱写唱过免用着收转金心。这你免烦恼，我会拍算。我煞毋知我毋免烦恼。啊，你着想讲先甲下赶出写唱啊？啊，然后我摕一笔钱甲阮因老爸公家做生意，啊，一步一步教我甲阮有杀做对，我煞毋知。哪会咬干呢啊？卡上咧想的代志你也知哦，莫怪你是我的囝，安尼我无白听你啦吼。我无介意啦。你是安怎无介意阮如？我介意佮无感情啊。啊，感情一件是价值偌济钱，你毋通安尼戆戆，去用怪去你都毋知啦。卡啥？啊，虽然因兜环境歹，但是咱骨仔拍拼，将来一定会咱斗趁钱的啦。我毋敢万起食伫咧添苦银啦。若爱好个吼，甲婉如结婚就好个。你抢面啊！你毋肯答应哦？啊，若安尼，你毋通孝顺我1生5年呢？我今仔要来探听婉如因老爸的口气，代志若顺利，你就甲婉如结婚。呀，你若是坚持要娶下，你就莫承认我是你的老母啦。吃饭没？我话这是臭酸的哟，无啊，哪有？啊无哪会酸安尼啦？啊，酸创伊毋着酸。哎哟，担买命咯！啊，你错无倒几桶的？啊。这醋吼淋了伤多啦，啊粉吼也温了伤够啦。规矩哦，你倒一寡水吼来做这酸辣汤嘛。都知师傅吼，竟无好入面，但你也免感觉失望啊。啊，若是讲这盘豆菜吼，炒了有影确实袂歹。迄豆菜落掉就熟啊，谁袂晓？对啦，若是要比较起来啊，这款糖醋鱼啊是贵去搞工啊，母一煲嘛是袂了工。啊，若是讲这盘豆菜啊，虽然毋是啥物山珍海味的物件，也毋过伊俗佮成功。剥落嘴，香到喙齿香，吞落喉又去清白来。讲起来吼，这盘豆菜也无输这盘鱼啊。啊，若是讲拣对象也是同款啦。这盘鱼啊吼，无一定会讲比这豆菜较配得落饭啦。爸，莫有我的份事点仔操烦啦，哎，我心肝也足袂得过。你就是感觉袂得过。毋只会去等迄个鼎灶，啊若无我哪有迄个福气通食你煮的菜？我无甲你学煮食，你定足失望吼。啊哈，我也知影你甲恁老母同款，是咧嫌我的性地歹，毋是咧嫌讲我煮食会无出团。啊，这点吼，我早就自觉啦。谁知你啦？毋茫你学煮食，是想讲要传一个手艺互你。啊，你若坚持讲要烹这金饭碗吼，我也无你的办法啦。爸，等你家查某囝看钱会当也袂当，你敢毋知吼？我甲英俊来哦，主要是伊对我足真心啊。哈，迄个黄酸屁哦，大伊会当创啥？讲话都无三只狗遐大声啦。
因老母吼若拍一个骹球吼，伊连屁都唔敢放啦。啊，毋过心肝拢向咱啊，顶回伊毋是为了咱的代志，甲因敲3万价。有啦，若要安尼继续落去吼，一日玩3摆免行无啦。阿爸，哎，好啦好啦，咱食算饭吼，好话也讲，歹话也讲啦，要听唔听随在你啦。你若是讲坚心吼，一定无用处啊，唔嫁吼。安尼啦，这个婚姻你家己去做主就好啦，你莫当做讲有我这老爸存在啦。细腻哦，有假哦。较细腻的啦。安尼有火无？我也无食，阮还要倒生火啦。你对我讲啥？我叫你较细腻的啦。念头，你家己就爱较细腻的。安怎讲？安那会说颠倒叫我细腻？我免细腻，安怎讲念啦？你毋通看用出安尼软正软正，这份的吼，嘿，才是厉害叫嚣啊！伊若要拍这个阿霞吼，好6,000不离，你才得爱细腻。无你是讲咧倒去啦？我是叫你讲行路爱较细腻的，身体爱顾好。对对对，若讲你吼，身体着爱顾好啊！阿霞吼，别日爱做看你的呢，嘿，啊你阁唔正教，你也敢对阿霞讲你介意？赞！安尼毋才是查甫囝。啊，无效啦，讲敢若讲的，伊的心肝也无伫我遮。唉，奇怪咧，这世间的代志吼，实在有影做袂拄好。迄英俊啊，安尼看咧软正软正，啊，哦，啊若讲着狗查囡仔吼，迄讲啊敢若小狗的。啊若你吼，哼，拄拄好倒饼，啊，啊你看起来呢，啊，安尼遮尔勇，啊若讲着狗查囡仔吼，啊你煞求我剩一块块啊。知啊，感情的代志吼，袂勉强的啦，勉强是不会幸福的。啊，你若雄雄甲我讲北京语，啊，你听有就好啦吼。我跟你讲啦，祝你放心啦，吼。阿霞若无嫁我，我照常饲你一世人。你要饲我一世人哦？规矩哦，你去掠只猪母来饲啦。我有你安尼想就对嘛。好啊好啊好，行啦行，入来休困。迄免管我，迄规矩牵只猪母来互我饲啦。好啦好啦，吼，你若正经讲酒家会开吼，我就正经来去牵一只猪母转来做某，吼。行啦，来休困，吼。行。行。你是安怎啊？那无要插我啦？你前间来拢无来找人？哎呀，我洗啊抢无用一个，我卡上搁我垫者，煞我爱装头路啊，时间拢嘛无去。找头路？吓，该找一个临时的头路啊。啊无，敢讲你要对你阿爸学煮食是？阮阿爸不爱煮食，伊这物件嘛是爱甲洗洗拍拍的啊。啊若无，敢真是到时要用煞袂用哩。啊，恁阿爸咧？搁咧困啦，站水规暝。哦。啊，你昨暝又搁来过几暝啊？唉，我昨暝嘛拢无困。是安怎啦？啊，
算唔知影咧烦恼咱两个人代志，搁安尼拖落去哦，嘛会无结果啦。你是想要放弃哦？无啦，我是讲咱无惜一切代价去争取咱的幸福啦。你的意思是？咱来去公证结婚。一枝草有一点露，一枝草有一点露。啊哈，咱来去公证结婚。啥？啊你一个唔正经你啊！啊你说真是来欺门盗来怪阮查囝？哎，哦，阿爸，你是安怎啦？无啦，头壳疼啊，时常叫咧。上一站要啉酒啉较济啦。啊！你看到这个唔正经，头壳无疼。亏兄弟，我是真心要甲阿霞做伙啦，请你应准阮结婚吼。结婚咯！我看你规气叫恁老母吼，请袂人来甲我讲啦。哼！我看你敢对付恁老母迄关，你就对付袂过啊！我已经决定啊，有准讲敲场反对，我也要娶阿霞。亏兄弟，你免烦恼讲阿霞嫁了你会无伴啦，我甲你保证，我一定有效的。哎，查囝若嫁出去吼，讲偌有效，迄拢骗人的啦。咱应该带做伙啊！带做伙，啊！你著规气带我的心中，我装一粒莫大。啊，若无吼，我煞逐工互恁老母蚵仔气死。若是咱甲阿霞做翁仔某过一世人，我甘愿离开阮兜，放弃财产甲一切。啊你，我若有做毋对的所在，你做恁妹啦。啊得，哎呦，你安尼讲，我是免咱骂落去啦。那安尼讲你是答应咯？哎，我规气吼，搁来醉醉咧啦，啊无代无志，精神起来要创啥啦？唉，生嘛酒都毋捌看讲查甫人安尼遮尔大声，啊无嘛甲我耽误过，啊袂情愿吼，我甘心来输一盘。啊，你有看的无？只要我有信心，我相信你阿爸一定答应咱的回事。这你免烦恼啦，目前这个行业嘛是阮谈无了的。啊，大头家，啊，歹势，早做。阿富师，你会来遮？啊，都安尼啦，听讲大头家吼有几落个工地伫要开工啦，啊，我想讲唔知有迄个福气，他来替大头家来办迄个开工倒也无啦。啊，毋过以前我拢请这个杜志祥啊咧煮的。杜志祥啊，伊即马无咧煮啊啦。哦。啊，这你唔知哦，人伊即马春过面呢，偌可咧哦。看什么人为了遐大个面子，他请伊个叮当。咁安尼？我吼陈阿富啊，绝对唔捌讲白贼话啦。你若唔相信哦，问石花嫂伊就知影啦。有影都对咩？哎呦，讲迄个杜志祥啊，规船啊，甲人安尼搭透透啦，爱又搁姓林啦，啊实在喊甲无声无势。讲有人迄个喜事的岛，共办甲变丧事的啦。是啦，就是安尼嘛。哦。你若安尼，就唔通请杜志祥啊咧。啊，都是咩？武勇兄，人迄阿富师吼，手路菜真油呢，人又搁骨力。武勇兄，啊你嘛搁捧场一摆。当然啦，甲石无说你开喙啊，啊都敢会讲无阿富师办呢？啊，多谢。人阿姆吼嘛是头家呢。啊，石花嫂你。人阿姆嘛是公司的股东。啊，哦，我实在有眼不识泰山啦！我这个陈阿富吼，目睭使去糊着喇嘛啦。石花嫂，以后希望你安尼多多看成哦。这也着讲，你放心啦，啊若等阮后生娶某吼，你着趁咧一地当地咧。哈，恁公主这要办喜事请人去哦，恭喜！啊，毋过爱看人查某囡仔要点头哦。阿富师，要无你先转去啦，等阮若开工的时阵吼，我按几只倒，才搁甲你通知吼。哦，是，啊无我先来走啦吼，啊大家大趁钱哦，啊趁钱吼。武勇兄，等咱大家拢遐尼熟悉啊，
我有话我就直接甲你讲。其实我今仔来吼，是有比起厝搁较重要的代志，要来甲你参详。安尼啊，请讲，请讲。吴荣兄，等咱的囡仔拢遐大汉啊，俗语人伫咧讲，男大当婚，女大当嫁。阮英俊啊，都安尼真老实啊，也毋敢去交查某囡仔。是讲，若有一个查某囡仔肯互我做新妇哦，我一定安尼甲伊疼命命的啦。是讲吼，阮毋知有迄个福气，甲恁定亲情无？照我说，你规岁我感觉甲你摇头过是无？也是讲这婚姻啦，迄是因少年的代志啦。啊，若宛如我的查某囝，无我问一句，这就顶要注意啊。啊是讲恁英俊的，当细汉我看伊大汉啊，伊若无气嫌，来我的面前点一个头，安尼咱连媒人嘛免请，咱做事大人啊，家己注意就好啊。你想安怎？安尼好，安尼好，吴荣兄，你实在真好讲话啦。一枝草有一点露，一枝草有一点露。婉如啊，听恁老爸话是真好听啦，也毋过。伊敢若小可无相信英俊啊！婉如啊，你敢捌听到人伫咧讲啥物？是听讲英俊甲阿霞两个袂歹。哎呦，迄别人伫咧胡白讲的啦！啊，这个死查某鬼啊吼，都是定定要甲英俊来高高甜，我气一个吼，毋知甲赶出咧洗牙手呢。你小狗别见小狗，你当条条，英俊，跟我倒来去啊！哎呦，你这死查某鬼啊！啊，搁顶在遮咧徛哦，嘿，啊你无规则个洗头头，你袂欢喜是？我是要载阿姨今日去找头路啦。嘿，人因老爸村过面啦，唔免你过来找头路啦。啊，咱无讲无当个人死头路，咱免人找一个头路相拄心。你唔惊人讲话啊？我当时咧惊人讲话啊，哦，就是惊人讲话，啊，就安尼甲再出再入就对咩？我甲英俊是光明正大交往，哪有啥物惊人讲啊？你敢去啦？我咧教是阮囝，无你这个外人插嘴伊地啦。卡啥？啊，还毋是外人啦。嘿，我到头要收伊做客查某囝咧。英俊啊，你是无看婉如坐伫遐呀？亲情我嘛甲你讲好势啊，人因老爸嘛已经答应了呢。卡啥？你点点啦！啊哈，你鼻也摸咧，好离开英俊啊！要若无，我绝对无放你出来。我袂离开英俊啊！你这个袂见小查某，你谁要定低英俊低调调啊？阿姆啊，咱来转啦，都喺这路头路尾养来养去，是咱的时阵啦。真歹势啊！阮无你遮尔高尚啊！你死哪济啊！我饲你20-30年，你都唔敢甲我应嘴应舌，无记得一个啥物人教你哈？无人教我的啦，我家己想、家己讲、家己做的啦。卡桑，我已经向阿霞求婚啊啦。你。怎么你这个白见小查某？啊！你玩哪嘛？卡桑，你是要去骗阿霞啦？我啥免骗你，搞倒来去啦！你甲阿霞骗迄个，我是要安怎甲你转去？啊，我讲话你暂时拢无咧听的款呢。英俊，你也是先转去啦。即马踮在遮，大家是加歹面相看尔。歹面相看？你这个袂见小查某，逐天叫查甫人甲你再出再入，我无甲你配出来就真客气啊！什么叫做歹面相看？阿姆，我尊重你是长辈，你骂我你拍我，我拢袂计较。我互你骂互你拍，
毋是因为我承认我袂见笑。长头爸你用阵安尼甲我再出再入，迄嘛是用阵去阮兜找我。我敢捌去恁兜甲恁真情对后信。哦，你够啦，够因话啦！那你这查某吼，后来你加恁误啦，后半时你加车送啦，那你这查某我已经看真济啊啦！卡嫂，你哪安尼讲啦？啥都袂安尼讲啦！人千金小姐要等你开喙，你才能好走。来这个路头路尾，你咧捡这个歹蛋骨声，无采我气我听你，你明明是头壳歹去啦！你这查某，我若真是拼死你哦，我真反大号你啦！哼！